白月光死后，沈昭彦恨透了我，他将我囚禁在了太傅府内，肆意玩弄。后来大火，我挣不开脚链，以致被活活烧死。重来一次，我连起了对沈昭彦所有的感情，笑着祝他和白月光百年好合。那人却咬上了我的锁骨，红着眼眶问我，是不是因为我不让你欺负他，所以你不要我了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顾角角，你闹够没有？耳边传来熟悉的声音的同时，一只冰冷修长的手用力地攥住了我的手腕。我下意识地甩开了那只手，踉跄地退后了几步，才看清眼前的景象。周听晚娇俏的脸上带着清晰的巴掌印，她面露委屈，怔怔地看着我。旁边站着的是面无表情的沈昭彦，脑海一瞬间清明。我不是死在了那场大火中吗？我下意识地抬起右手，手腕处银白如玉，什么都没有，没有数次自杀留下的疤痕，也没有一圈圈叠加错乱的齿痕。我回到了一切还没有发生的时候，幸好一切都还来得及。许是见我半天没有反应，沈昭彦神情越发冷漠，给听晚道歉。我看向沈昭彦，少年眉眼冷峭，面容清疏，看着我的眼神里不带丝毫的情绪。谁能想到，就是这般清冷淡漠的人，也会在周听晚死后那么疯狂。想起上一世发生的事情，我微微瑟缩，打了个寒战，几乎下意识地开了口，对不起，听晚，都是我的错。话音刚落，空气中一片寂静。沈昭彦垂落在两侧的手指微微瑟缩，眼眸中迅速掠过几缕晦涩情绪。没事，角角。旁边的周听晚面色柔柔地朝我笑了笑，一副不甚在意的模样。我咬了咬内侧唇肉，垂下了眼眸，不再开口说话。虽然已经忘了因为什么扇了周听晚一巴掌，但总归不会是他的错。上一世，我从小痴恋沈昭彦，仗着自己郡主的身份，几乎赶走了沈昭彦身边所有人。沈昭彦也从来没有说过什么，直到遇到了周听晚。无论我怎么使小心机，沈昭彦总会护着周听晚，他们俩的关系也越来越亲密。后来我终于受不了，派人连夜将周听晚送出了京城。哪曾想，他们刚出城门便遇到了劫匪，连人带车跌落了山崖，尸骨无存。从那之后，沈昭彦像是变了一个人，疯了似的将我囚禁在了太傅府，直到被那场大火烧死，我再也没有出过太傅府半步。我愣神地想着上一世发生的种种事，越想思绪越乱。沈昭彦和周听晚不知道何时已经离开了。我望着空荡荡的庭院，只觉得心口发闷。晚上我不出所料地做了噩梦，梦里我脚踝间缠绕着细细的锁链，静静地坐在床头，面色苍白。床头烛光微闪，有人打开门走了进来。那人立在我床前，修长如玉的手指捏住了我的下巴，迫使我抬起了头。沈昭彦穿着一袭白衣，眉眼间带着些许倦怠。哦，今天是周听晚的葬礼。梦里的我带着些许抵触，两只手用力地掰开了沈昭彦的桎梏。沈昭彦落在空中的手指似乎微微蜷缩了一下，下一瞬，男人却突然爆发，低头肆意地咬上我的唇角。角角，怎么还不知悔改呢？他微微喘息，呢喃着问。害死了人也不知道悔改吗？我侧头躲开沈昭彦的触碰，固执地为自己辩解，我没有想害他的。沈昭彦嗤笑了一声，拢了拢我鬓角的头发，站了起来，一字一顿道：角角真是愚蠢又天真。愚蠢又天真。梦里的我被这几个字扎得生疼。见沈昭彦转身就要走，却还是软着嗓子开口：我能不能回家？父王还在等我。沈昭彦身影微顿，下一秒毫不犹豫地走了。我跌坐在床榻上，微微愣神。沈昭彦就这么喜欢周听晚吗？明明之前无论我做错什么，他都不在意的。第二日醒来的时候，细腻的阳光洒落在房间内，我这才真正的觉得自己再次活了过来。丫鬟周周见我起来，立马迎了上来：郡主，还要去将军府吗？去干什么？周周面色带上些许迟疑。昨天有人说赵小姐喜欢太傅。话音未落，我立马反应了过来。上一世，只要有人靠近沈昭彦，我立马就会想方设法去阻止。沈昭彦也从来都是持默许的态度。记忆最深的那次，
是听说三公主顾丽若想要招沈昭燕做驸马。我买通了马场的小厮，设计顾丽若在赛马时摔了下来。那晚沈昭燕主动来王府找我，少年眉目疏淡，站在夕阳下，微微垂眸，看不清神色。我走近，朝他扯出一个乖软的笑来：“安燕，好几天没有见你了，我好想你。”沈昭燕抬头，淡漠的眼眸落在了我的脸上，定了半晌，才开口：“今日的事和你有关吗？”“什么事？”我脸上的笑微微僵硬。他是来给三公主出气的吗？还未探清他的来意，我已经下意识地退后了几步。头顶精致的步摇微微颤动，四周一片寂静。看见我的动作，沈昭燕眼眸中闪过几缕我看不太清的情绪，转瞬即逝。角角，我不喜欢被人骗。心猛地一颤，沈昭燕是不是已经知道了？我咬了咬唇，最终还是选择了装傻。安燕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沈昭燕似是微微叹了口气，忽地从袖口拿出了一枚玉佩，递在我眼前。如果我没记错，这玉佩是角角的吧？我低垂着眉眼，伸手去扯沈昭燕的衣袖。对不起，这是最后一次。沈昭燕稍稍退后，声音平静又冰冷，屡次犯错，依旧死性不改。想起上一世沈昭燕越到后面对我越发讨厌的态度，我打了个冷战。不行，既然能够有重新来过的机会，我绝对不能再犯错了。我拒绝了所有邀约，在王府闭门不出了大半个月，好好捋清了纷繁的思绪。我并不怨恨沈昭燕，上一世说到底是我有错在先。母妃早亡，父王膝下只有我一个女儿，自小我便被溺爱着长大。在我顺风顺水的前10几年人生里，我要什么便会得到什么，从没有遇到过丝毫坎坷。除了沈昭燕，无论我怎么装可怜撒娇，沈昭燕对我一直都冷淡又疏离，恨明月高悬独不照我，所以我才会变得贪婪又极端，到最后甚至害死了人。在被沈昭燕囚禁在太傅府的那3年里，我无时无刻不在忏悔，所幸一切还来得及，我再也不要和沈昭燕有丝毫纠缠了。想清之后，我开始有意躲着沈昭燕。京城很大，没有我的故意偶遇，我近3个月没有再遇到过沈昭燕。父王似乎也察觉出了什么，摸了摸我的头，安慰道：“原就是他配不上角角。”我依偎在他的身侧，一时只觉得岁月静好。太子生辰那天，我去赴了宴。东宫内张灯结彩，红绸绕满了房梁。我刚一落座，不少人便围了上来。角角，好久不见了。郡主，怎么最近都不来找我玩了？角角，城西那边新开了一家酒楼，有机会本公主带你去。我笑着一一回应，心底泛上了些许暖意。许是好久没出府玩，一时兴起，我多喝了几杯酒，脑子昏昏沉沉。我随手端起了案几上的茶盏，刚要入口，周听婉突然走到了我面前，含笑开口：“角角最近怎么不来太傅府玩了？”我抬眸看向周听婉清丽的面庞，后知后觉地明白过来这句话的含义。他住在太傅府，可是这和我有什么关系？这一世没有了我从中作梗，他和沈昭燕的感情理应如此顺风顺水。最近有事，我随口敷衍了一句，不再理他。周听婉像是没有看出我的冷淡，亦步亦趋地凑了过来，声音娇柔：“角角是和阿燕生气了。”我这才闻见女孩身上和沈昭燕如出一辙的清冷的白梅香味道。大脑清醒了一瞬，我站了起来，拉开了和周听婉的距离，声音冷淡：“抱歉，我有点醉了，先回去了。”周忠扶着我走出东宫大门的时候，还在替我打抱不平：“有什么好炫耀的？这京城喜欢小姐的少爷小姐数都数不清，他当真以为小姐没了太傅就不能活了？”我笑，上辈子还真是没了他就不能活。撞破南墙死不回头。我伸手拢了拢肩上的红色披风，朝前望去，这才发现沈昭燕就站在不远处。我敛起了脸上的笑意，眸色微顿。少年立在王府马车旁，穿着黑色的狐裘大衣，身影修长，月色冷清，却不及他眼底的冷寂。我走近，朝他点了点头，绕过他想上马车。下一秒，沈昭燕突兀地伸出了手，捏住了我的手腕。熟悉的白梅香味缠绕在我周身，我不着痕迹地皱了皱眉，想要挣开他的束缚。
沈昭燕察觉出了我的意图，越发用力地攥紧了我。你在躲我？声音清冷如玉，一如往常的听不出一丝情绪。我站定在他面前，无奈地开口道：有什么事吗，沈大人？怎么我不去找他，他反而又凑了上来？沈昭燕像是没有察觉到我的冷淡，越发凑近了我。你喝酒了，搅搅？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问出这句话的同时，男人冰凉的手指微微摩挲了一下我的手腕。我下意识地甩开了沈昭燕的手臂，动作大的周周都吓了一跳。抱歉，我不习惯别人碰我。沈昭燕身子僵硬了一瞬，鸦羽般的睫毛微垂，半晌才微哑着道：没事。我不再看他，逃也似的上了马车。我没有骗沈昭燕，上辈子我曾数次自杀过，手腕上留下了好几条深不见底的疤痕。沈昭燕总喜欢舔咬那些疤痕，神色痴缠又带着些许恨意。我看不懂。回去的路上，我突然想起上一世我第一次自杀的场景。彼时是我被沈昭燕囚禁的第2年，长时间不出门的我开始郁郁寡欢，每天窝在床榻上发呆。记不清是哪天夜晚，极致的欢愉过后，沈昭燕将我搂抱在怀里，轻轻地咬了咬我的锁骨，突然哑声道：我们成亲吧，搅搅。我僵住好半晌，才低声道：我不想。沈昭燕似乎是没有料到我会拒绝，舔吻的动作慢慢停了下来。她抬头静静地看了会我的神色，冰冷如有实质的目光一寸一寸扫过我裸露的肩，漫不经心道：搅搅都这般模样了，还想着嫁给别人吗？哪般模样？我下意识地低头看了看，视线触及之处全是密密麻麻的吻痕，青紫一片。我又抬头看沈昭燕的神色，男人平日里清冷自持的面庞带着微微的薄红，眼底还带着些许事后的艳足。明白过来他的意思，我垂下眼眸，声音冷静：我不需要你负责。周听晚的事情是我做错了，对不起。但是沈昭燕，这1年多来我一直活在愧疚中，也付出了相应的代价，我们早就扯平了。沈昭燕好半天都没有开口，我只当她赞同我说的话，又问道：我什么时候能回家？沈昭燕蜷缩在身侧的手微微抖动，下一秒突兀地捏住了我的下巴，迫使我抬起头来。顾搅搅，我们扯不平。她眼底终于不再是往日里的平静无澜，而是带上了些许痛苦和挣扎。我嘲讽地笑：那太傅大人，你说我们怎样才算扯平？沈昭燕漆黑的眼眸微凝，近乎粗暴地咬上了我的嘴唇，急促的喘息间，我听见她含糊的呢喃：我们不能扯平，搅搅。一瞬间，我只觉得身心俱疲。怎么会这么累呢？明明我喜欢了沈昭燕那么多年，那么浓烈的感情，怎么就消磨殆尽了呢？我又想起父王在母妃去世后莫名其妙喷涌而出的爱意和愧疚，痛苦地合上了眼眸。可是明明母妃临终前，我跪在书房门口1天1夜，声嘶力竭地苦苦哀求她，她也没有去看过母妃一眼。无数的消极情绪将我重重包裹，真虚伪，真恶心。每个人都一样，包括我。那晚过后，我变得更加沉默。明明日子和往日一样平静无波澜，但是好像又有什么不一样了。我感觉我的胸腔里似乎被插入了一根细小的银针，每每呼吸便会扎得我生疼。终于，在一个静谧安逸的下午，我拿起了梳妆台上的簪子，如脑海中早就演练过的那千百遍一样，用力地划破了自己的手腕。失去力气跌坐在床榻上的那一刻，我久违地感觉到了解脱。天堂和地狱同时在我们每个人自己身上。马车慢悠悠地停在王府门前的时候，我才从纷杂的记忆中回过神来，看着自己银白的手腕，又想起上一世到最后手腕上那一道道深不见底的疤痕。我微微疑惑，我上辈子是不是太过消极和偏执了？仅仅是因为被沈昭燕囚禁这件事，何至于让我失去活着的意愿？而且为什么上一世沈昭燕除了限制我的自由，几乎对我有求必应，我却能在一瞬间失去对她的所有感情？爱一个人真的是这样的吗？我想不通。但总之，不要再和沈昭燕扯上关系就是了。可是事总与愿违。第2天一大早，沈昭燕就亲自来了王府。知道她在大厅里等我多时，我微微一怔。沈昭燕到底想干什么？
到达大厅的时候，沈昭燕正坐在左侧的紫檀木扶手椅上，穿着一身朱砂色的朝服，面色沉静。我站定在她面前，居高临下地看着她。初阳轻轻地从殿外洒落进来，正好落在了我和沈昭燕的交界处，泾渭分明。沈大人一大早找本郡主什么事？沈昭燕冷硬的轮廓隐匿在暗处，逆着光，我看不清她的神色，只觉得男人的目光落在了我身上，晦涩难明。我不耐烦地皱了皱眉，沈昭燕才哑声道：“昨晚冒犯到了郡主，抱歉。一大早找我就是说这个。”我暗自咬牙，压下心底的火气，本郡主并未放在心上。说完，我转身就想走，沈昭燕却突兀地抓住了我的胳膊，从身后抱了上来，声音带着微微的颤抖：“是我哪里做的不好了吗？是因为我不让你欺负周听晚，所以你生气了吗？还是说你只是不想要我了？”啥？这都是啥跟啥？不让捉弄谁？谁不要谁了？我惊诧地愣在原地，好半天都没有反应过来，直到冰冷的液体渗入我的脖颈，我这才如梦初醒。沈昭燕，你哭了。我挣脱身后人的桎梏，转头看她。沈昭燕浓密的睫毛上沾染着些许泪水，湿哒哒的垂下，眼眶微红，看着好不可怜。我喉头发紧，一时哑然。沈昭燕哭了，这太荒谬了，比我重生都还要荒谬。好半晌，我才找回自己的声音：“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”沈昭燕眸色暗淡了下来，她自嘲地笑了笑，一字一顿道：“皎皎，你可真是残忍又天真。皎皎，你可真是愚蠢又天真。”相似的另一句话蓦地浮现在了脑海里，我冷下了神色。沈昭燕不对劲，她也重生了。被大火灼烧的痛苦蓦地席卷而来，我的脸色迅速苍白了下来。今日之前，我以为我不恨沈昭燕的，毕竟死亡于上一世的我而言，早就是解脱。可是看着眼前的人带着熟悉的神色站在我面前，脑海中浮现出那条精巧的铰链的时候，心底还是涌出了些许的恨意。我打量着沈昭燕眼底的痛苦，近乎恶劣地笑了笑：“沈大人今日以什么身份来教训本郡主？”沈昭燕蜷缩在两侧的手颤了颤，没有开口。我又接着道：“这一次真心祝愿你和周小姐百年好合。”沈昭燕沉静的表情终于一寸寸崩裂，她看着我，眼底是毫不掩饰的绝望：“你明明什么都知道的。”心底迅速闪过一丝钝痛，我错开了和她对视的视线。沈昭燕却又朝我凑了过来，轻轻地牵住了我的手心，神情压抑又委屈：“皎皎，别这样对我，你明明知道的，我只喜欢你。”我抽回了手，退后几步，声音冷淡：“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”说完，我转身就走。不，其实我知道他在说什么，但是我不会再相信了。12岁之前，我其实过得并不如意，仅存的记忆里只有灰蒙蒙压抑的房间，常年咳嗽面色苍白的母妃和几乎见不到的父王。记忆中，我的母妃生得极美，但是水润的眼眸中却常年充满了愁绪。她总是喜欢向我讲述她和父王有多相爱。俊朗威猛的少年将军和京城第一美人，青梅竹马，两小无猜，兰安树下的一吻定情，寒冬腊月为躲避刺杀，在荒郊野岭的相依为命。每每这时，我总是疑惑地问：那父王什么时候来看我们？母妃会轻柔地摸我的头发，声音温柔：你父王有必须要做的事情，不来看我们是在保护我们。小小的我似懂非懂地点点头，依偎在母亲怀里，也同她一样开始期待那个男人的到来。可是过了好几年，深爱着母妃的父王却始终没有出现。母妃的眸色也渐渐暗淡了下去，开始疾病缠身。一年除夕，趁着人多热闹，我偷偷跑去了父王的住所，想请他去陪陪母妃。那个在母亲的描述中满腹无奈的人，却正满眼温柔地看着另一个娇俏的女子，声音宠溺：别闹了，喝口药吧，泱泱。我又没生病，我不喝。那女子任性地将药推到了一旁，撅着嘴撒娇。父王笑着哄道：乖，你昨天受凉了，不喝会发热的。我听不下去了。在我的母妃每日喝药如吃饭的时候，我的父王却在因为别的女人受凉而心疼，何其讽刺。
我浑浑噩噩地回到了母妃房中，对上她温柔的眼眸，最终一句话也未说。后来母妃的病越来越严重，我哭着在书房前跪了一天一夜，求父王去看看她，那扇门却自始至终没有打开过。母妃死前还在为父王辩解，她有不得已的苦衷。角角，你别怪她。我哭着握住她纤细的手臂，声音哽咽。角角知道，我们一起再等等父王好不好？说不定过几天他就会来看我们了。母妃再多陪角角几天好不好？可是无论我怎么哀求，他还是没能熬过那个晚上。我蜷缩在母妃尸体身旁，一个人孤坐到了天亮，终于等到了姗姗来迟的父王。高大的男人像是被压弯了几倍，红着眼眶踉跄地跪倒在了母妃榻前。我看着这幅荒诞的场景，整个人像是被撕裂成了两半。一半的我靠在母妃肩上，面上带着和她如出一辙的期盼，期待着那个男人的到来。一半的我站在光影的暗处，看着父王疼惜地吻了吻那个女人光洁的额头。我好好的活在数十年漫长的等待中，好好的活在接受父王不爱我和母妃的那个晚上，甚至于好好活在母妃死后的昨夜。但是在父王濒临崩溃，颤抖着手摸上母妃脸颊的这一刻，我好像也随着他死去了。母妃死后，父王的爱又诞生了。他遣散了王府里所有的侍妾，也包括我见过的那个女人。他开始整夜买醉，同时也开始对我宠溺有加。府里的丫鬟侍卫，街上的老百姓，甚至于不少达官贵人常常艳羡。临安王真的是个痴情种。每每听到类似的话，我都仿若又回到了母妃死后的那个早上，感觉整个人开始慢慢腐烂。人生有两大悲剧，一种是得不到，另一种是得到了。后来我和父王的关系越来越亲近，他也越发喜欢在我面前追忆母亲。我装作第一次听他们年少时的那些事，眉目含笑，心底嗤笑。母妃，我没有怪父王，我只是有点想听你讲的故事了。怎么明明是差不多的内容，听你讲述的时候我会那么幸福呢？14岁的时候，我遇见了沈昭彦。少年穿着一袭白色的长衣，静静地站在上书房门前，眉目轻舒。我面无表情地走近，少年眼底迅速地闪过些许亮色。我恍若未见，和他擦身而过。少年亦步亦趋地跟了上来，声音雀跃：角角，我给你带了云苏坊的糕点。15岁的沈昭彦还不是后来那般清冷淡漠的模样。见我不搭理他，少年声音暗含委屈：角角又要去见谁？我停下脚步，侧身，不耐烦地看向沈昭彦：关你什么事？你能不能不要缠着我？少年修长的身形微顿，抿了抿唇，不发一言。那也是沈昭彦上辈子沈昭彦最后一次主动朝我靠近。从那之后，少年对我的态度急速转变，开始变得冷淡又疏离。一开始我丝毫不在意，人性本来就是这样，每个人都在愤恨三心二意，但每个人同时也都在同流合污。我如往常一样暗自观察沈昭彦又要开始对谁献殷勤，但是没有，他面色冷淡地从围绕着他的公主小姐身边走过，毫不逾矩。日子就这样无趣的一天天过去，直到一次游学路上碰巧遇上山匪，锋利的刀直逼我身体的时候，往日里对我无比殷勤的公子们无一上前，只有沈昭彦毫不犹豫地挡在了我身前。利刃穿透他左胸的时候，视线纠缠，我看到了他眼底不容作假的惶恐和后怕。那日我守在沈昭彦床前，青色的晨曦流进窗户，洒落在少年精致又苍白的脸上，我的心底乱作一团。他和父王不一样，我想，这种念头在他醒来，任由我赶走三公主后达到了顶峰。如果他一直这样，我愿意学着去爱他。可是事与愿违，人总是会变的。19岁那年，他秘密出京城1个月，带回了周听婉。他任由周听婉住在太傅府，和他的关系一日比一日亲密。我像对待往常围绕在他身边的姑娘一样对待周听婉时，沈昭彦眸色冷淡地攥住了我的手腕：角角，她只是一个孤女，别太过分。像是一瞬间又回到了那个早上，我愣愣地看着沈昭彦，只觉得全身发冷。他对周听婉会像父王对那个女人一样吗？我承认我有点怕了。于是我不管不顾地送周听婉出了京城，想要她离沈昭彦远一点。不想
却害死了他。浓烈的烟雾窜入鼻孔，回忆戛然而止。我站了起来，双手去拉房门，拉不开，房间被人上了锁。黑灰色的烟雾顺着门窗飞快地流淌了进来，不一会儿就溢满了整个房间，好像又回到了那场大火中。重生以来，我下意识地回避那天的记忆，怕自己又陷入那种绝望的境地中。但此刻，痛苦的记忆不受控制地在脑海中浮现。火，整个房间都是火。我一直以为我会很期待死去的那天，但当死亡真的降临的时候，身体还是爆发了强烈的求生欲。我想逃，脚腕上的束缚却让我寸步难行。我拼尽全力去挣脱脚链，直到血肉模糊，那根链子依旧纹丝未动。到最后，我只能呆坐在床榻边，看着大火越烧越旺，直到逐渐陷入昏迷。火势迅速蔓延了开来，那条脚链像是穿越了时空的裂缝，将我牢牢地桎梏在原地。我仿佛陷入了魔怔，踉跄地后退几步，应激般地蜷缩在地，急促地喘息。下一秒，房门蓦地被人踹倒在地，头顶的房梁应声而断。来人瞳孔微缩，迅速上前，毫不犹豫地将我护在了身下。粗壮的木头跌落在沈昭燕的脊背上，发出沉闷的声响。男人恍若未觉，带着微茧的手指轻轻碾过我微红的眼角，哑声道：“别怕，角角。”我这才发现他的眼眶比我更红，整个人都在发抖，一时竟不知道谁更可怜。我扯了扯嘴角，想要安抚一下眼前的人，头部却猛地传来钝痛。我在沈昭燕慌乱的声音中逐渐失去了意识。我做了一个冗长的梦，梦里沈昭燕神色淡淡地坐在书桌前，面前站着周听晚。他们要动手了，我得尽快回去。周听晚神色坚毅，哪还有在外人面前的楚楚可怜。沈昭燕声音清冷，希望殿下能遵守约定。殿下？什么殿下？我看着他们私下相处的情景，一时间有些恍惚。这是自然。殿内的交谈声还在继续。周听晚笑了笑，他的眼神落在沈昭燕手中的发簪上，打趣的开口：“沈大人可不像看上去那般不在乎他。”沈昭燕眉眼带上些许无奈，他好像喜欢这样。窗外传来几声鸟叫，周听晚敛起了眼底的笑意，抱拳道：“这段时间多亏沈大人的照顾，我们后会有期。”画面一转，是周听晚的葬礼。沈昭燕一身白衣，站在灵柩前，垂着眼眸，看不清神色。明明这是在梦里，我却依旧感受到了沈昭燕此刻的绝望和悲伤。梦里的我跪到了她身侧，看着灵柩，满心愧疚。对不起，因为我的自私和偏执，害死了你。还好，这辈子你还好好活着。角角怎么办？耳畔突然传来熟悉的声音。我抬头，这才发现不知道何时我父王也站到了沈昭燕身侧。什么我怎么办？我捂了捂胸口，心底忽然泛上难以言喻的恐慌。我下意识地看向沈昭燕，这才发现她苍白的脸色和眼下的乌青。她笑了笑，眸底却是不容忽视的阴翳和晦涩，声音却极其温和：“角角不是已经被圣上处死了吗？王爷以后说话可要当心点。”父王连忙点头，懊悔道：“是，沈大人说的是。”我僵在了原地，脑海一片混沌，好半天才弄明白事情的真相。邻国公主受命私下来找皇帝谈和，皇帝派沈昭燕全权处理这件事情。临门一脚的时候，公主被我打晕，送出了城门，死在了山崖下。她怎样死的已经全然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在两国谈和这么敏感的时候发生这件事，我必死无疑。哪怕沈昭燕查出了事情的真相，拼死告诉皇帝，有没有我从中作梗，公主也都难逃一死，也依旧改变不了我的命运。但沈昭燕不信命，她瞒天过海找了替死鬼，将我囚禁在了太傅府里，保住了我这条命。怪不得无论如何沈昭燕都不让我出太傅府，怪不得每次我自杀后沈昭燕看向我时，眼底总是带着些许恨意。她费尽心机，冒着满门抄斩的死罪救下来的爱人，一边恨透了他，一边一心求死。她怒气不争，却又实在割舍不开。梦里的场景转换，应该是我某次自杀之后，
沈昭燕穿着一袭黑色的雪狐裘，罩着红色的长衣，坐在我的床侧。我还在昏迷中，男人平静的目光落在我脸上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好半晌，沈昭燕微微凑近，牵起我的手放在唇瓣下，轻轻吻了下，眼底浮现出了些许痴迷和满足。角角，好乖，一直待在这不好吗？角角。当然没有人应声。沈昭燕又一个人在床边呆坐了好久，直到房间内光线逐渐褪去，堕入黑暗，她的目光才从我脸上移开，站了起来。再等等吧，角角，等打点好一切，我就放你走。我微微怔中，原来沈昭燕是打算放我离开的，原来她并没有打算一辈子囚禁我。但是梦里的我没来得及等到离开，因为没过多久我便死了。沈昭燕赶回府的时候，大火已经被扑灭了，只剩一片废墟。她站在一片狼藉的房子前，面色惨白。身侧的周周抹了抹眼泪，眼眶通红地看向沈昭燕，声音哽咽：郡主没了。如果不是因为那条脚链……周周咬了咬唇，剩下的话终归没有说出口。他又应该怪谁呢？本就是沈昭燕费尽心机才偷来的3年。听见周周的话，沈昭燕踉跄地朝前走了一步，捂住胸口，弯下了腰，一时竟没了上前的勇气，只泪流满面。我从未见过沈昭燕这般模样，像个犯错的孩子，只跪在地上反反复复地喊角角。心脏处突然传来绞痛，我下意识地蹲下身，安抚地摸了摸沈昭燕的头。抱歉，让你一个人承受了这么多。我下葬后没几天，沈昭燕好像恢复了以前的样子，每天早上循规蹈矩地去上朝，下午在书房里处理朝务，晚上早早上床就寝，看上去没有因为我的死受到很大的影响。我长舒一口气，沈昭燕已经为我做了太多，我无以为报，只希望从此之后她能好好的拥有自己的生活。但就当我以为以后会平安无事的时候，沈昭燕很突兀地在一个寂静的夜晚戴上了手铐，将自己锁在了床榻上，拿起了床头的青瓷油灯。你要干什么？我跌撞着跑到她身前，想要抢走那盏灯，但是却怎么都触碰不到她。于是我只能着急地朝她喊：沈昭燕，别做傻事。我错了，我不该怪你。阿燕，我不值得，你别这样。沈昭燕置若罔闻，修长苍白的手指抚过手铐，轻轻呢喃：角角，我来给你赔罪了。下一秒，月白色锦被迅速被点燃，火势肆虐开来。我哭着醒了过来。醒来时，沈昭燕正坐在我床边，指腹轻轻地开去了我眼角的泪水。见我睁眼，她迅速移开手，垂下了眼帘。还没来得及说什么，沈昭燕已经哑声道：我会尽快送走周听晚，能不能别不要我？角角，我其实有很多话想要说。我想问问他为我做了那么多，究竟值不值得？想问问他为什么上一世为什么不直接开口向我解释？还想问他死的时候疼不疼？但最终我什么也没问。我对沈昭燕的爱好像比起他对我少了太多。上一世，我将他视作朝三暮四的父王的反例，把他当作情绪下坠时的救命稻草，划定他为我的所有物。但独独没有想过要给他至死米他的爱，亦不相信他会对我如此。我恶劣自私地沉浸在自己的情绪里，固执地审判着这世间的所有人，包括沈昭燕。这并不公平。直到此刻，我才明白，我所追求的那个始终不渝的结果，早就体现在了沈昭燕望向我的目光中，体现在了无数个细腻的过程中。于是我什么也没说，只是微微凑近，摸了摸沈昭燕微红的眼角，在她骤然亮起的瞳色中，含笑开口：不会了，以后不会抛下你了。我仍然对那个结果持有怀疑，但我愿意去享受每一个真挚的瞬间。沈昭燕记，永乐10年5月3日，上书房有1半以上的公子喜欢角角，当然我也是其中一员。但是我确信我和他们不一样，因为角角对我的神情更加冷淡，更加不耐烦。这是什么？这就是在意。永乐10年12月9日，角角真可爱。永乐11年9月20日，今日听太子殿下说，角角喜欢吃云苏坊的糕点，以后每天都要让角角吃上新鲜的糕点。永乐11年9月21日，
糕点没有送到角角手上，以后要和角角保持距离，我不想让他更讨厌我。永乐11年12月1日，不小心听到了角角和小公主的对话，他好像很讨厌朝三暮四的人。我也被角角当成那种人了吗？以后一定要多多注意。永乐12年2月18日，还好角角没有受伤。果然我和那些男的不一样，我比他们所有人都要爱角角。永乐12年3月7日，角角好像有点不对劲，他看见我身边有其他人时好像很激动，他不爱我吗？永乐12年4月13日，角角真的不对劲，他赶走我身边的人的时候很开心，他对我好像只是占有欲。没关系，我会让角角爱上我。永乐13年9月14日，三公主受伤了，皇上让我彻查此事，我在马场找到了角角的玉佩，他这次真的做错了，但是我只能守护这份错误，这可是欺君之罪，我有点害怕。永乐13年12月7日，角角好像生病了，千万不能刺激到他。永乐14年7月9日，今天是角角母妃的忌日，他喝醉抱着我哭了，看着他哭，我的心就成了一团。永乐14年7月11日，查到了，原来角角受过这么多苦，我还一直以为他从小在爱里长大。临安王真恶心。永乐15年11月5日，角角自杀了，我好痛苦，我到底应不应该告诉他真相？可是角角这么要强，他绝对不会让我冒着诛九族的罪庇护他，我不敢说出真相。永乐16年2月7日，角角又自杀了，我得快点处理好一切，放他走。永乐16年3月20日，又梦到角角了，他坐在火场里绝望地哭，角角，再等等我，我很快就来向你赔罪了。窗外月色朦胧，万籁俱寂。沈昭燕面色冷清地坐在书桌前，又打开了一个小本，在扉页一笔一笔写。永乐18年5月7日，过几日要和角角成亲了，角角真的好可爱，我确信我会永远爱他。月色皎皎，君心遥遥，山路迢迢，我心朝朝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